哎呀！时光闹钟。哎，村长，美羊羊他受伤了，你快来一下。美羊羊啊，你的腿骨折了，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村长，美羊羊不小心从滑梯上摔下来，才伤成这个样子的。村长，能治好吗？没问题，只要将骨头结合在一起就可以了。手术就交给我吧。有没有不痛的治疗方法呀，村长？找到了，这是我研制的时空机器，可以任意的穿梭时空，改变过去的历史。大家好，我是时空闹钟。闹钟也会说话。村长，让我用时空机器帮美羊羊疗伤吧。把时针调到你们想要的时间，时光闹钟就会带你返回过去。你回去以后看到美羊羊，叫他别上滑梯，他不摔下来就改变了受伤所发生的事情了。现在是10点38分，那你就要把时间调到10分钟以前按动就可以了。时光旅行开始啦！哈哈哈！嘿，来吧！嘿。快来看呐！我的脚！我回来了！成功了，耶！喜羊羊，你们快回去休息吧，穿梭时空会对你身体有害的。好，那我们先回去喽。我要是把时光闹钟抢过来，改变狼族历史，不就天天可以吃羊了吗？羊村兄弟，有你们的信呢。黑山羊家族今天突然遭到了狼的袭击，损失惨重，希望能够借时光闹钟一用，改变悲剧。沸羊羊、喜羊羊，你们回来呀！千万别出什么岔子呀！想羊应该是这里了吧？我总觉得黑山羊家族要借时光闹钟这件事有些蹊跷啊。喂，有黑山羊家族的羊在吗？我在这等你们好半天了，时光闹钟呢？快把它给我！我和你一起去吧，我怕你们不懂怎么用时光闹钟。你们上当啦！灰太狼，沸羊羊，快跑啊！今天放过你们，我拿到闹钟，改变我们狼族的历史就足够了。哎呀，亲爱的老婆，你看我拿到了什么？
进门的时候就应该先敲门。亲爱的老婆，我现在可以进来了吗？进来吧。老婆，你看，我今天拿到了一样不寻常的宝贝。你把闹钟当成宝贝，是不是睡糊涂了？只要把这个时针调整到你想要去的时间，再按动这顶上的红色按钮，就可以随意改变历史了。怎么样啊，老婆？哎呀！你当我白痴啊？随手拿个闹钟来哄骗我？没有啊，这时光闹钟是真的可以穿梭时间的。还敢跟我狡辩，活得不耐烦啦！哎呀！别以为你装死我就饶了你，别吓唬我！难道灰太狼？怎么灰太狼死了？调整到你想要去的时间，就可以随意改变历史。没办法，只能死狼当活狼医了。我睡得好舒服呀！闹钟怎么会说话？你快带我穿梭时间，我要救我的老公！你只要把我的时针调整到你想要去的时间，按动头顶的红色按钮就可以啦。时光旅行现在开始。老公，你在哪儿？难道他还没回来吗？老公，我来迟了，是不是你在搞鬼？是你把时间向后调的，关我什么事啊？哎呀，我又来晚了，再来。哎呀！我又来晚了，老公，你就不能等等我吗？你给我听着，我一定要救活灰太狼，否则我就砸碎你！你把时间调准确了，我就能带你到正确的时间了。这苹果我还没有吃，证明灰太狼此时还没回家。你这废物！慢羊羊设计我的时候允许5到10分钟的偏差，这是很科学的呀。你去死！喜羊羊，你是怎么猜到在这里等着接闹钟的呀？我们赶快回村长实验室，我带你去看。走。灰羊羊、喜羊羊，你们回来！村长，有什么事儿啊？这是黑山羊家族的来信，你们看看。哎呀，那我们快去帮他们吧。村长，很奇怪呀，黑山羊怎么知道你发明了时空机器呢？这样吧，就交给你吧，这个你拿去吧。你成功了，成功了，耶！你们快回去休息吧，穿梭时空对身体有伤害的。我要是把时光闹钟抢过来，就可以改变狼族历史了，嘿嘿，就可以天天吃到羊了。灰太狼，你太可恶了！
你拿好信，我们把闹钟送过去吧。我还是不明白，为什么当时我们还是把时光闹钟送给灰太狼了呢？你看看你手上的闹钟就知道了。啊？什么搞笑版？没错。当喜羊羊提醒我的时候，我就给了你们这个。搞笑版的时光漩涡是混乱的，它是我的实验品而已。真正的时空闹钟在这儿。不信你们再看看后面的画面。原来这样，我明白了。灰太狼活该。懒羊羊，你这样做好像不太对，我不赞成，不行。嘿嘿嘿，没办法，我考试成绩不及格。刚才我听到村长发明这个时光机器，趁他们在看东西，我借用一次，希望回到以前，把成绩给改过来。嘿嘿嘿，